最近这水啊，越煮里边杂质越多，然后就是每次水开了之后都会有好多那个白的沉淀，他们说这是为了增加这个水那叫什么消毒消那叫什么玩意儿，来自什么地儿的那个，现在南水北调，好像北京喝的这水啊都是从陕西秦岭钻洞过来的，秦岭南边是哪儿呢？是汉江，汉江叫丹江口，就是长江水系的水。中国长江水系的水啊大，因为在秦岭淮河以南，秦岭是中国零度等温线，古北界动物跟东洋界的动物还要是多少毫米，800毫米吧，等降水量线。秦岭山路有黄河最大的支流渭河，秦岭南路有黄河，我这太烫，我又一个手拿着摄像机弄不过来，哎，给我奶粉这个老给我寄澳大利亚好奶粉的这个妹妹啊，我没见过，是青岛的，她我以为她弹钢琴，我看他微博，我说你弹钢琴啊，他说我不弹钢琴，弹管风琴，弹管风琴肯定是教会里边的呀，我也不知道他哪宗派，但是只要信神的就比什么都不信的强。我这茶叶呀是抗战老兵飞虎队，就是那个网上都有，原来是飞虎队跟日本人打仗被打下来了，后来是解放军在后来什么反右给镇压了，就蹬三轮捡破烂那个吴七幺的儿子自己种的茶，西湖龙井给我弄来的，我他妈这人皮糙肉厚不会弄，这都是昨天的茶了，我舍不得倒，我再加点热水再喝一遍。这边呢，对，这就是抗战老兵送我的杯子，这边呢是我喝茶的，这是我学弟，北大法律系，现在他是中国人民解放军驻新疆部队的最大的头。你想，我都退休了，他这岁数也该是将军了。前一段我把这杯子盖摔碎了，我就叨逼叨叨逼叨，我这杯子也摔了，但杯子很结实，没碎。然后呢他就又给我快递了一个，快递这人是政法大学的，应该也是北大的，后来北大这个学啊本科最难上，北大博士最容易上啊，然后北大本科出来都值钱，所以这个学弟大概到政法大学读博士去了，我看给我发货的地址是中国政法大学，也有名字但我不认识，我 CCTV 军事部就解放军电视台的一个大校，是我们俩在上过一架飞机汶川地震的时候，我们前面那架飞机就掉下来就摔死了，那是一架苏联的叫米171，当时还有黑鹰就是 UH6 UH70 还是 UH71， 所以我们俩是过命的交情，生死之交。他老看说老鸭你怎么没衣服换，他说马上要给我一个越战的时候美军那衣服，这兜哈不是这样的，这样不好拿东西，那兜是这样斜着的，是这样斜着的还是这样斜着的，还不过快递了，我也不知道，我现在我这个摄像器材电脑器材都落后了，本来我哥们儿他说话很重要啊，解放军电视台的技术部主任，他说什么机器好中央电视台就买什么机器，中央电视台一买什么机器全国人民都买那机器啊，所以我从他那儿就认识好多经销商，尼康啊佳能啊索尼啊潘的苏尼克了啊，他们我哥们儿是技术部主任，现职大校不怎么出去，我是整天陪，所以各种机器到我手里边我一用好不好我立马就知道我是世界上好器材的试金石，赞助我的有华为苹果，这都小东西，联想现在叫联想了，原来叫 ThinkPad， 往大了说汽车八缸的大切诺基
雪佛兰，尼桑，水凉点儿，我就发现太热的水啊，这个奶粉就会，我一烫它就会变疙瘩。那时候我在伊拉克的时候喝那个雀巢牌的奶粉，伊拉克奶粉才便宜呢。海湾战争之前，伊拉克牛逼哄哄的，那会儿一伊拉克迪纳尔换，我忘了，好像是三个还是四个美元。等我带我前妻去第五次去巴格达的时候，一美元换5000迪纳尔。